朋友们，今天呢，我们介绍广州数控980 TDB 系统，权限的设置与修改。那么在实际加工当中呢，为了防止别人修改我们的这个状态参数，还有我们的数据、螺补、刀补、编辑程序，以及我们的以及我们的 PLC 梯形图等等呢，我们需要设置我们的权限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点击设置按键。然后呢，点击翻页键，好，当我们到达这个权限设置界面之后，我们在录入状态下输入操作密码，初始密码呢为12345。好，那么初始密码输入完毕之后，我们点击输入按键。这里的显示不正确啊，我们重新输入。好，点击输入按键。好，这里呢显示密码通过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光标呢移动到我们自己想设定的操作密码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输入相应的数字。在这里呢，我还是输入5位数。然后呢，再次点击输入。这个时候呢，它让再次输入新密码，我们再输入一遍。那么输入好之后，我们点击输入。好，这个时候呢显示密码呢已更新。那么操作完毕之后，我们的这个所有的 CNC 状态参数，还有我们的程序以及我们的PLC 梯形图呢，其他人就无法修改了。这样呢方便我们在日常生产当中的一个操作，防止呢其他人误删除。好，朋友们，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个广州数控980 TDB 系统权限设置的具体操作方法。当然，您设置的密码呢最好自己能记住，防止呢我们在修改其他参数的时候呢找不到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明天呢我们将继续分享数控加工的其他精彩内容。好。